生活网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林秀琪。然后这一张呢是我的首张专辑，然后主打歌叫做《无语梦中天》。然后这一次的专辑也是我好像8年了想要一直圆梦的首张专辑。然后今天呢在这边跟大家分享，希望呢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哦，谢谢你们。然后其实这一首主打歌呢《无语问苍天》其实也是想要送给爸爸的歌曲，然后希望爸爸在天之灵然后可以保佑我，然后一方面可以祝我就是专辑大卖，谢谢。